水中爆破，清除水雷，模拟敌军登陆攻击。国军上周五才结束汉光38号演习，不过传出国防部紧急取消部分官兵休假，动员防空部队提升为立即备战。因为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亚洲行启动，这礼拜有机会访台，触动中共敏感神经。总统佩洛西已经到亚洲了，国军有做什么特别准备吗？对于外宾的来访，我们都会做最妥善的安排。而相关的时间、期程等等，也当然都尊重访宾的规划。但相关单位就是准备中。外媒报道，佩洛西座机将在8月4号降落台北，和总统蔡英文见面。接着再前往日本和岸田文雄会面。台湾特别谨慎，除了中国连日威胁恫吓，也考量处于美中两大国角力间，先按兵不动。8月1号啊，是中国那个解放军建军节，他假如在这时候有很明显的就是说啊，到底是要来，特别是假设要来的话，那等于是不给他们面子。中国这一次把所谓的美国的这个所谓的第3号的政治人物到台湾来，好像是搞得好像是美国要支持台湾独立一样。其实美国在外交上面是从来是不示弱的。学者研判佩洛西经过台湾几率高，网络上也热烈讨论。财经网美胡彩萍直接在脸书发文，宣布自己和朋友对赌100万元，佩洛西会来台。时代力量台北市议员参选人刘世杰直接发祭评文，如果佩洛西顺利抵台，将在服务处免费发放100份鸡排。佩洛西抵台将写下历史，美中角力之际，台湾得更审慎以对。参选华东风李伟霆、庄慧琪，NJ 小组台报道。